我国对于国民应征入伍有着非常严格的要求，比如在征兵体检中要求身体任何部位不能有纹身和伤疤，而这又究竟是为了什么？首先我们要知道，我国的兵役是自愿性质的，完全可以选择参加或者是不参加，所以国民有相当大的自主权。但是一旦选择应征入伍，其要求是非常严格的。首先我们来谈谈伤疤，每个人都难免不了磕磕碰碰，所以留下伤疤也是情理之中。那么这些人都不能参军吗？其实也不尽然，在入伍规定中，只要伤疤不是在明显位置，那么面积较小的情况下，只要不影响军容，一般是可以通过服兵役审核的。而且军人本身就是高危职业之一，每天都会进行高强度的训练，所以在平时训练之中就很容易给伤疤带来二次伤害。而且军人有时候也会执行一些秘密任务，首先要做的就是将自己伪装好，不让敌人发现自己。如果身上有了伤疤这样明显的标志，就很容易给敌方留下深刻印象，从而彻底暴露自己，导致任务受损，甚至是导致整个行动的失败，也会给队友带来巨大的生命危机。所以我国对于疤痕入伍有着非常严格的规定，不仅仅是为了保护自身的生命安全，也是为了军队的秘密性能够得到极大的加强。当下大量的年轻人为了图一时之快，选择给自己的身体部分位置进行纹身。当然纹身并不能说明什么，但是如果想要应征入伍，那就是彻底不可能了。士兵纹身听起来只是一件小事，但是在军队之中没有任何事情是小事。我国军队十分注重培养士兵们的纪律性，而纹身首先就与我国军容不搭，所以纹身注定是不被军队所接受的。纹身能够凸显一个人内心世界的反应，折射出一个人强烈的自我意识和个性要求。而军队作为一个需要步调整齐一致的地方，个性强烈的人往往很有可能到了战场之上不服从指挥，甚至是做出一些破坏纪律、违反命令的事情。像潜艇兵以及飞行员这种特殊的兵种，他们的工作环境压力变化非常大，如果士兵身上有纹身，说不定还会给他们身体带来不确定的伤害。其次，同疤痕一样，纹身带有明显的标志性，在作战任务之中同样容易暴露自己。而这种情况下，不管是对于自己还是对于战友，甚至是对于整个任务的完成性，都具有致命的威胁。纹身虽然并不能判定一个人品行的好坏，但是如果存在着理论上的不确定性，那么也一定会从源头上彻底中断。说到这里，或许会有人发问，为什么美国及其他国家的士兵能够纹身，尤其是美国大兵，基本上人人都会有大面积的纹身，难道他们就不怕这些潜在的危险吗？其实我们对此大可不必纠结，因为每个国家的国情并不相同，所以没有必要要求每个国家都按照一样的方针执行。而且我们国家适用的一些征兵条件，放在美国或者其他国家身上，也不一定就能够被采纳。而且大家都知道，我们国家是一个人口大国，在兵员问题上完全并不用担心，即便是有纹身有伤疤的人不能入伍，能够满足征兵条件的人还是有很多很多。像一些人口困乏的国家就经不起如此考验，比如韩国，只要是到了征兵年龄，就必须要在规定时间之内完成入伍。当然除了极少数特殊人群之外，当然也有国家愿意让自己士兵纹身，也有他们的独特道理。比如士兵在战场牺牲之后，就可以让家人通过纹身来辨认亲人，这就和我们国家士兵军装里面登记自己的名字、血型是一个道理。所以结合每个国家的国情有所不同，对于征兵条件自然也就不尽相同，祖国的做法自然有祖国的道理。而我们需要做的就是坚决拥护祖国的决定，拥护军人的军容，国家军队的形象不容挑战。